大家好，我是本节的讲师邵天，今天为大家带来云上弹性架构设计及解决方案。我们从四个方面进行介绍。第一点就是说是介绍一下弹性伸缩这个产品。第二是常见的一些应用场景。第三是进阶的使用场景。第四是客户案例。弹性伸缩这个产品其实是为了去满足用户业务上高峰低谷的一个变化。通过用户业务的一些需求和策略，自动调整弹性计算资源的管理服务，在满足业务需求高峰增长时无缝的增加 ECS， 并在业务需求下降时自动的减少 ECS， 以节约成本。可以看到，第一个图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一种场景，就是超配资源，购买足够量的一些资源，然后来满足业务高峰和低谷的一些变化。这个带来的一些缺点就是资源的利用率低，而且前期的投入的成本也比较大。第二点呢是人工的一个伸缩，是平时使用的是比较低的一些资源投入，在业务增长到业务高峰期的时候，然后去人工的去进行扩容。这样带来的缺点就是人工的成本高，并且用户的体验差。第三点呢是弹性的自动伸缩，可以自动根据业务高峰低谷的一个变化，自动去扩容或者缩容，以达到业务一个最佳状态。这样的话可以是高可用和低成本的最佳组合。弹性伸缩提供的典型的能力就是说，是我们可以提供一个伸缩组，里面包含有一组 ECS 实例，然后在 ECS 实例去增加或者说是移除的时候，自动去关联对应的 SLB 或 RDS 产品。比如说，我们会通过云监控对 ECS 实例的性能进行监控，然后当发现 ECS 的实例的负载升高的时候，达到某一个阀值，然后我们会自动根据伸缩规则进行自动的扩容，然后 ECS 会自动创建一个 ECS 实例，去满足当前的一个压力的一个高峰期，并且自动的去配置到 SLB 或 RDS 的访问版本单里面，然后这时候整体的 ECS 的实例的负载就降低了。然后当降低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我们会根据监控指标自动再去发现需要去缩掉一台实例，这时候根据伸缩规则自动去进行收缩。搜索完之后会把这个实例自动从 SLB 或 RDS 的版本单中移除，并把实例释放掉。当发现某一台 ECS 实例不健康的时候，导致健康总实例数小于最小值，然后这个时候会新创建一台健康的实例去替代这个不健康的实例。然后创建完之后会把原来不健康的实例释放掉，并自动给新创建的实例去配置 SLB 或 RDS 的白名单。弹性伸缩的价值其实可以做到，第一点是说可以做到完全的自动化，就是定时触发报警触发，或者联动自建的监控报警，或者说是自动配置负载均衡或数据库的连通性。低成本，说我们支持前瞻式实例和暗量实例的混开，保证业务的永续性。第二是支持情机不收费模式，降低成本。第三都是高可用，尽量保证资源可以创建成功。下面我们来看一些常用线的使用场景。这是我们一些客户的一些使用场景。某游戏公司春晚或者每周五的晚上，节目来临的时候都需要定时的扩容，因为这个时候是业务的高峰期。然后其他的时间呢又没法去预估业务的一个负载情况，所以需要根据 CPU 或者 LOAD 带宽的监控指标进行自动的扩缩容。某在线的培训的网站每天晚上的5点到9点都需要定时的扩容，因为这个时候是很多的学员在线进行课程的一些学习，而周末又根据业务的负载情况需要自动进行扩缩容。游戏公司呢每天中午12点晚上6点到9点都需要定时的扩缩容，因为这个时候是在业务的高峰期。针对用户的一些场景，我们也提供了很多种的一些伸缩的模式。首先第一种是定时模式，可以自己定
设定时间去进行扩容或者缩容。第二种是动态模式，基于监控指标，比如 CPU 的利用率的负载情况，然后自动的进行弹性伸缩服务的活动。第三点呢是固定模式，通过 min size 就是伸缩组的最小值来保证固定数量的 ESS 实例。第四是健康模式，释放或者移除不健康的 ESS 实例。第五是手动模式，根据人工观察的监控指标，或者说用户自由的监控系统，通过 API 手工伸缩 ESS 实例。手工伸缩 ESS 实例是可以设定执行哪一个伸缩规则，然后只可以指定移除既有的 ESS 实例，或者添加既有的 ESS 实例。第三是可以调整最小值和最大值，然后自动创建和释放 ESS 实例，将所有的 ESS 实例维持在一个最大最小值之中间。常见的一些伸缩场景，我们可以看到定时模式的话，都是根据配置了定时的一个时间去增加或者减少阿里云的 ESS 实例，然后它这个整体的曲线变化是一个垂直的，垂直增加，垂直减少。动态模式是基于监控指标的一个负载情况，根据配置自动的伸缩，这样发现这个曲线相对是平滑一些，但是也是有峰值，然后也有谷底。三种模式是动态模式，基于监控指标的负载情况，只有 scaling out， 也就是只有扩容，也就是你可以发现这个服务器的需求是一直在往上上升的。第四种就是手工添加既有的 ESS 实例和动态模式，就是首先你有用户可以有一部分的包年包月实例作为底座，然后去集成日常的一些调用情况，日常一些负载，然后同时基于负载均衡，就是监控指标的一些数据，然后动态去满足更高的一些业务高峰期的一些需求，这样的话保证了整体的访问情况的一个稳定性，负载情况的稳定性，然后在这基础上可以去更好的满足高峰情况的一个业务需求。第五种是定时模式加动态模式，是在需要定时的时候，业务高峰期，明知的业务的高峰期的时候，提前把机器或者说是准时把机器伸缩出来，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再通过动态模式监控指标再去进行动态的扩缩容。在以上这些伸缩场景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去根据我们自己的业务场景去选择某一种伸缩场景去满足自己的业务需求。其实我们最多遇到的一种情况，就是在现有的用户已经有包年包月的情况下，然后在这基础上去满足更高的一些业务场景的一些负载均衡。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的业务都是在有序的一个变化的过程中，会慢慢经历一些更多用户的使用，或者说更多需求、更多压力的一个进入的过程。这时候我们现有的已经购买了一些实力，已经无法满足这整体业务高峰期的一些变化，所以说我们可以经常会使用现有的包年包月的机器，再加上一定量的安量实力的弹性伸缩这种方式，去满足在既保证了我们的降低了我们使用成本的情况下，又保证了业务可以稳定的去有序的一些去对外提供服务。然后在现有的一些常见的使用场景的基础上，我们再去介绍一些进阶的一些使用场景。弹性伸缩到底提供了哪些能力可以让我们使用的更好一点？首先是弹性伸缩提供了四种的一些增强能力。第一点是优先级模式。优先模式的话，是我们一个伸缩配置可以支持最多5个可用区，或者和10个实例规格。也就是说，是你每一个伸缩组下面可以最多设置5个可用区下面，然后10种实例规格的一个创建。这样的话，5×10有50种组合，在这50种组合的话，我们会根据创建实例的成功率、启动速度或用户定义的一些优先级，进行动态的优先级的一个动态调整，算出一个动态优先级的分数。每次创建的时候，都按照优先级分数最高的一个组合进行创建。这样的话，是每次都为用户把这个创建的成功率提到了最高，而且效率提高了最快。同时说是5×10的一个组合，可以最大程度上满足用户
冲点实际这个需求，降低说是出现库存不足的这种场景，然后导致的弹性伸缩失败这种场景。然后通过这种模式的话，我们也是大大的降低了以前出现的单可用区下面出现冲点不出来这种情况，因为之前是以只有一个可用区，只能选择一个可用区，这一个可用区下面的话，出现库存不足的几率非常高。现在最多五个可用区，已经大大覆盖了整个一个锐际下面的大部分的可用区。第二种增强模式是自动均衡分布，这个功能的核心点其实就是为了解决高可用和多点容量的一个需求。我们优先级模式的话，经常会出现的一种情况就是，我们设置了四个可用区，然后会有可能有一定几率把所有的实际都充电在一个可用区下面，因为这个可用区下面它的权重或者说是它优先级是最高的，它的充电速度是最快的，它的效率是最高的，所以导致说把所有的实力都充到一个可用区下面。自动均衡分布的模式的话，就说是我们可以为用户设置在四个可用区下面均衡去充电，然后每个可用区，比如说我们充电16个实力，就是会在四个可用区下面每个可用区都会充电四个实力，这样的话保证说每个可用区下面都有实力。然后一旦出现某一个可用区不可用的话，是保证业务可以至少可以继续稳定的去提供服务的。然后这个过程中也会遇到一种情况，就是说是因为库存和各方面原因，是某一些可用区下面均衡区分担的一些实力是充电不出来的，因为库存各方面原因充电不出来。这个时候我们会先在别的可用区先给用户先充电出来，保证说是总共实力的总数量是可以满足用户的需求的。当这个库存各方面的原因恢复之后，然后我们会把这些实力在这个些可用区下面再创建回来，这样可以整体最终去保证用户需要的自动均衡分布是可以完美的去实现的。然后这也是大大解决了一些用户在高可用这上面的一些需求。如果说是我们的业务的有稳定性要求的非常高的时候，我们的确是会有一些跨 region 或者是跨纵的一些部署。在跨纵部署的时候，会是一旦说是某一个纵或者某一个锐减出现是不可用的时候，至少我们保证我们业务可以一部分存活，继续给用户提供服务。第三种增强模式就是成本优化模式。成本优化模式的核心点呢，说是首先优化了一个服务器的使用成本，因为是以最低的成本去创建的；第二是提高了实力的创建的成功率，因为我们支持抢占式实力和按量实力的同时去创建。第三是 CPU memory 模式，不需要设置具体的实力规格，只需要设置 CPU memory 即可。我们从右边这个图可以给大家看到，就是如果我们设置了一个四核八 G 的一个 CPU memory 模式的一个组合，然后这个组合下面会有六个实力规格，然后我们会拿这个六个实力规格的抢占实力和按量实力的价格，单 CPU 的价格进行排序。可以看到，抢占右边优先级一二三四五的这几个是抢占的实力，单个小时的单 VCPU 的一个价格，发现这就是排序最低的几个。然后这边是按量实力的一个价格，一个排序。我们每次去创建的时候，都按照这个最低价格的一个排序进行创建，每次创建最低价格的一个，如果创建不出来，再去创建下一个，就是保证当前这个时刻，如果您需要创建实力，绝对是以最优价格的方式进行创建的。而且你不需要去考虑到底是按量或者是抢占式。如果说是有抢占式的实力的话，肯定第一选择给你创建抢占式实力。如果抢占实力实在创建不出来，然后再去创建按量实力。这个是，其实我们很多时候需要用户去设置实力规格，但是某一种场景下，其实我们不需要知道实力规格是哪些，而我们只需要知道我们需要几核几翼的一个配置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所以推出的这个 CPU memory 模式，也就是想再一步降低用户的一个使用的一个成本，或者优化用户的一个使用的方式。同时，我们支持了抢占和按量，因为之前会经常会遇到说抢占式实力创建不出来、库存不足这种情况，所以我们在抢占式实力的基础上，又支持了说，如果抢占式实力创建不出来，然后再给你创建按量实力，这样是不管怎么样是保证了你最大程度上保证你创建的一个成功率。同时就说是按照最低价格的方式，哪个价格低，然后就创建哪个。这样的话是，而且我们这个价格也是按照 VCPU 的价格，
这样说是，不管是你设置的是几何几级的，它永远都是以最低的单核的一个价格最低值进行创建。第四种增强模式其实就是停机不收费模式。停机不收费模式其实有两个核心点，第一个核心点的是成本，第二个核心点的是效率。成本的话就是说是，先说一下停机不收费这个模式的成本是什么意义。说一个 ECS 实例其实是由三部分组成的：计算资源、网络资源和存储资源。而停机不收费模式的话，就是说就把这个 ECS 停止之后，把计算资源和网络资源释放掉，只保留了存储资源。这样做的好处是说是，存储的 ready 之后，启动的时间会大大的节省，可以快速拉起来，然后应对业务的一个峰值。但是带来的一个成本上的一个考虑就是说，计算资源和网络资源本来是一个 ECS 实例里面占用费用最高的一部分，然后这部分释放之后就不会再收费了。我们可以看到一个 20GB 的一个高效云盘是每小时的存储费用其实只有1毛钱，那相对应的一个4和 8T 的一个计算资源，它整体的一个费用是每小时1块2毛4，100多倍的一个成100多倍的一个差距。所以我们把费用最贵的一部分先释放掉，然后只保留了费用最低的一部分。带来的好处是它的整体的效率提升了，启动速度大大的一个节省。然后这个场景其实是为了去满足一些大客户，然后或者说是有频繁的扩缩容的这种客户。然后我们现有的一个扩缩容的场景可以从右边的图看到，我们扩容的时候是先去创建一个实例，然后把这个实例启动起来，然后再提供给用户去服务。然后如果说是需要缩容的时候，先把这实例停止掉，然后再释放掉，然后再去移除服务。然后我们支持了停机不收费模式之后，我们如果说是在缩容的时候，这个机器就不直接去释放掉了，而是停止掉，直接就进入到一个停机不收费的池子里面。然后每一次去扩容的时候，就从这个池子里面去循环去使用，从之前停止的机器的池子里面去拉取这些已经停止的机器，直接进行启动的操作，然后直接就进入服务状态，然后减少了原来的创建的流程和原来的释放流程，缩短了整个弹性生成的一个使用场景，然后让这个效率大大的提升。而且你这个停机不收费池子里面机器是你只要你创建过，然后可以循环往复的使用。这样带来的好处就是说，是我们缩短了整个的弹性生成的这个流程，然后提高了一个整体的效率。整体的一个启动速度会有比之前是一个大的一个提升，因为之前的整个创建启动的过程会涉及到一个存储的整个初始化过程，这个过程可能会变得非常长。但是如果现在存储这块继续保留的话，这个会变成非常非常快。那同时的话也会遇到一个问题，如果说这些启动停机不收费的机器去启动的时候，由于计算和网络资源库存不足的话，是有可能导致说它启动不起来的。这时候我们会继续判断，如果出现这种场景，会继续走原来的创建流程，重新去给用户创建的，也能保证整个业务的完整性。一旦出现这种问题的话，我们还会有原来的流程可以保证。通过这四种增强模式的一个加强，然后弹性伸缩这个场景下面，可以给用户在提高创建成功率的同时，还能去进一步的提高成功的效率，然后降低使用的成本，让用户的使用的过程可以更快捷、更便捷，说更低成本的去使用弹性伸缩这个场景，然后降低了用户直接去使用 ECS 这个实例去创建这个过程中会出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然后通过对这四种增强模式的一个理解了解之后，然后我们又增加了一些新的一些功能，就是通知及交互的一个功能。然后就说在我们现有的基础上提出来了一种通知的一种方式和一个交互的一种方式。通知的话就是说是 notification 这个功能。notification 功能是我们可以提供给用户一种能力，可以及时的获取弹性伸缩的一个执行的结果，获取弹性伸缩活动的执行的一个详情，并且可以通过 CMS 云监控或 MS 消息
消息队列或者消息主题的方式去接收这些信息。从这个图上可以看到，我们一个实操组从 pending 到 in service， 或者说 pending 的过程中最后失败到 rollback， 或者说在 terminating 就是释放的过程中，缩容的过程中，然后最终的缩容成功或者说是回滚，这些行为在很多时候其实用户是需要了解这个过程的，需要感觉这个过程中发生的问题，然后通过这个执行的结果去判断我们下一步的执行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去补偿或者说去回收这些资源。但之前我们是没有一个良好的一个机制，现在提供的这个硬的功能的话，就是可以随时去获取对你这些生产活动的一个详情，一些比如说这些执行的结果最终创建出来哪些实例，然后如果需要对这实例进行一些相关的操作，也可以在获取到实例 ID 之后进行一些后续的编程的一些处理。同时还可以指定到底是哪些人通过哪种方式去获取，比如说通过短信或者邮件或者钉钉，或者说回掉的一个地址，极大的丰富了这个整个生产活动执行结果的获取方式，也让我们的自己去运维或者说是管理这些生产活动的过程变得更加简单。你可以想象一个简单的场景，如果说我们今天设置了一个伸缩组需要创建100台实例，但是这100台实例到创建的最终结果到底是怎么样呢？或者说这100台实例创存到底是哪100台实例，我都需要有一个良好的一个监控或者是一个管理的过程。但是之前可能我们只能去通过伸缩组的控台去查看这个结果，那现在我们提供了这种 notify 更新的功能的话，你可以随时去订阅这些消息，然后做到你时时刻刻可以第一时间就获取这个最终执行结果是什么样的，需不需要在这个基础上再做一些补偿的一些措施，或者说在这个基础上去把最终的创建多余的或者说是没有创建出来的一些实例进行更多的一些接下来一些运维的操作。这是通知的一个能力。然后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又提供了一种新的能力，叫交互的能力。这个交互能力的功能叫 life cycle hook， 就是生命周期的钩子。生命周期的钩子的作用在于说是我们可以提供了一种能力，让用户去完全去管理或者是接管这个弹性生成的整个过程。我们可以看到，通过这个图上可以看到，在 scaling out 的是扩容的过程中，我们当 pending 的时候，所有的实例创建出来然后启动好的时候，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给用户发一个消息，发一个消息队列 topic， 或者是就是事件的一个订阅，通过 MS 控台进订阅这个事件，然后订阅到这个事件之后，当前您可以做一件什么样的事情呢？比如说为这个实例去初始化一些环境，装一些软件，或者测试这个整个的网络的通达性，然后您验证完或者说初始化完您所有的流程之后，可以回掉我们，告诉我们当前的所有的初始化工作已经完成了，这个时候我们才会继续往下走，比如说把这个实例加到 RDS 白名单里面，把这个实例加到 SLB 的后端服务器里面，然后最终提供给对外提供服务。在释放的时候也是同样的场景，在释放之前呢，我们先会发一个消息告诉您说哪几台机器马上要进行释放了。这时候您可以做什么事情，比如说您可以上机器上看看您当前的一些任务有没有执行完成，是不是还有一些绘画还没有最终完结，是不是有一些数据需要上传到服务器上或者说保留下来。当您验证了确认了所有的事情之后，发现当前可以释放这个机器的时候，然后告诉我们，然后我们才会真正进入释放的流程，然后保证这个整个过程中不会，您可以自己管理您自己机器上的一个所有的一个状态，然后可以保证你的业务的整体更加的顺畅，更加的平滑。然后这个整个 hook 这个功能呢，我们也设定了整体的超时时间。假如说您真的忘了，比如说是回掉我们的话，我们在这个超时时间到时的时候也会自动去执行下一步的操作。就是在进一步去扩充了一下我们的一个跟 autoscaling 这个产品或者是 autoscaling 这个组给用户的一个交互的一个能力，
给你各种抓手，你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去控制这个整个的过程，不管是扩的过程还是缩的过程。因为很多时候如果说是没有这些抓手，没有这些 hook 的时候，你是不了解这个过程，不知道它当前到底执行了哪一步，或者不知道我现在可以做什么事情，你只有看到说这个实力已经启动起来，已经服务之后，您才能去做一些事情。现在是完全把这个过程开放给用户，开放给用户自己去管理这个过程，甚至说是可以做一些更复杂的一些事情，因为我们这个等待时间是可以长达几个小时的。最后我们来讲一下我们的几个客户的一个场景，客户的一些案例，来看一下我们在使用弹性生成这个产品的过程中应该怎么去使用。客户案例 A， 这个客户的话其实是一个相对来说是比较一个典型的一个弹性生成的一个使用场景。客户共有五个深造组，每个深造组下面可能会有配置有四个 SLB 或者说是两个 RDS。 然后如果说是用户自己去做这个操作的时候，把 ECS11 创建出来之后，然后需要去挂在 SLB 的后端服务器，添加 RDS 的白名单，整整这个流程。你可以如果说是创建50个实例，那是5个深造组，每个组创建10个实例，然后再4个 SLB， 然后再加上这个时间2秒钟的一个时间，一成的话，最终的结果是个非常长的一个时间。这就是传说中的笛卡尔乘积。然后如果用户自己去做这个过程，就是非常繁琐，或者说是还要验证需要确认这个成功率的多少，然后如果失败的话是否需要重试等等各方面的一个问题。但是如果使用弹性生成这个产品的话都不需要，因为弹性生成自动会帮你去做这些事情，帮你去把 ECS 这个产品挂载到 SLB 的后端服务器，帮你把 ECS 这个产品的 IP 添加到 RDS 的白名单中。而且我们支持最多是1000个实例，一个深造组下面可以创建最多1000个实例。这样的话就说是很大大的降低了您的使用的一个成本，就是你只要配置一次可以循环使用，而且就快速响应，降低了你误操作的一个风险。很多用户在最开始没有用我们之前，都是在自己手动去写代码去开发这整个流程，或者说是用户自己在控制台去用点击的方式去处理这个操作。这是人为的成本太高，而且说是这个过程非常的繁琐，非常非常重复，然后也非常枯燥。但是自从用了我们之后，而且也很多用户第一时间之所以用这个产品，也是因为我们能做这样的事情，然后能快捷的去做这些事情。所以说是只要配置了这个对应的这个映射关系，或者说对应的这个关联关系，我们就会每次只要创建出来新的实例都会自动绑定上。然后即便是需要新增或者变化，比如说是原来是4个 SLB， 现在需要增加5个，原来是2个 RDS， 现在需要增加4个，都是可以去操作的。每次新增一个 RDS 或者 SLB 之后，它都会把当前的所有已经存在的这些实例的 IP 或者是这个实例都自动去关联上，然后降低了用户一个手动操作的一个过程，提高了这个使用的效率。然后再看一下这个 B 客户， B 客户其实也是一个传统的一个大型企业面临的一些问题。然后他们之前的分层可以看到说是3层， Web 层、 App 层或者 Service 层。每层的话其实没有说是详细的划分这一层里面到底有哪些业务模块，而是说是把这一层的所有业务放在一起，在每次去扩缩容的时候，或者说是需要去对业务有增长的时候，需要去应对这些业务的一个峰值的时候，都是整体去提高很多。但是具体是哪一块业务当前是有一个峰值的变化，或者说是有一个业务压力的变化，但是一直没有去考虑过。所以后来在用了 AutoScaling 这个产品的时候，这个过程中也是把整个这个分层重新进行了切分，然后根据业务模块去做了一些切分，然后把每个业务模块做成一个深层组。这样的话就是每个业务模块每个做一个组，然后每个组呢又根据自己组的特点，用不同的一些数据去驱动这个弹性生成的过程。比如说频道的这个模块可以看到是用 CPU 的一个指标， CPU 达到 70%， 那这个时候我就自动去扩容， CPU 小于 50% 的时候，那我自动去缩容。比如弹幕这一块也是用 CPU，
那底层的服务的话，都通过是网络流量去驱动，网络流量是另一个阀值。当阀值达到一定值之后，然后去扩容，然后再去缩容。节目模块呢，是用 CPU 的模式去驱动。所以它等进行了整个拆分之后，然后把每个拆分完的这个组，然后放到一个伸缩组里面之后，它会发现它整个的网络也比较清晰，也清晰起来，而且每次扩容的时候，可以针对某一块业务或者每一小块功能点去进行扩缩容。这样整体，比如说你这一块模块到底使用了多少资源，或者需要占用多少资源，这都马上都变得非常清晰。对后续你在某一些场景下，比如说做活动或者说做什么样的一些推广的时候，我们都可以针对性的对每一块进行扩容或者缩容，真正实行了一个智能的运维。而且是没有人工投入的这种方式，还大大降低了人工投入的一个成本。以上是今天的所有分享，谢谢各位。